土豆，今天我们应该做什么？冰沙。好极了，你有菜谱吗？我们不需要菜谱。第一个是什么？加食物因最豆，加1.2大蒜，加tikka masala酱，加马奶鸡酱，1.2。加一般的饼干，饼干需要有头发和眼睛，为什么？因为太好吃了。然后加芥末，加白马干捞，对，go。加薄荷水，加柠檬汁，加生菜，加葡萄酱，加红色水，加芝麻，加一半苹果，加 ranch dressing 酱。呀，加冰。完了！我很兴奋。土豆太好吃，对啊。好吃，我不舒服。土豆，我们需要医生。